阴阳相反的一个卦，任何一个卦只要它和坤卦归藏，它一定得到是它的原卦。这个呢，这外边这一圈呢，就是我们归藏出来的卦，归藏出来1、2、3、1、2、3、1、2，这归藏出来的卦啊。我们还没讲中宫，中宫等着讲那个就是说我们如何起卦、起小生图的时候，再给详细大家讲。先把归藏的方法讲给大家。归藏的方法呢，归藏出来一层卦。我们在断任何一个事儿的时候，如果简单断，举个例子，还是以这个卦来为例子的话，如果是起这个卦，问的是自己父亲的情况，我们就看他乾宫这个乾宫落上乾卦了，那么乾是向上的，乾宫也是向上的，那么只要它不空亡，这个卦呢叫阴阳失配，但外引为吉。这个等着讲那个判断的时候，我会大家讲，这是一个吉的兆头。但是呢，这是第一层判断方法。第二层，如果按照这个天盘卦和归藏卦，还出了一个天地痞，这个天地痞就不用阴阳得配的方法看，你可以取它的卦象乾为天。也可以取它的卦象，因为乾卦落在乾宫那么乾卦和坤卦的关系，坤卦和乾卦的关系，就可以复杂的读出来很多关于这个他父亲的信息的象这就是说，我们小生图来讲这个地盘大家记住就行了这个地盘要始终在心里边。就是我们这个小生图呢，第一有天盘和地盘的关系，第二有归藏卦和天盘的关系，第三有归藏卦和地盘的关系。你想这些都是独象的，直接判断吉凶，就是以这个天盘卦和地盘的这个阴阳得配的这个情况来进行判断。这就是小生图，它本身每一个宫位实际上都是3个卦，一个地盘的后天八卦，一个你自己推算出来的天盘卦，一个是归藏出来的归藏卦，这就已经是三个卦组合，你可以判断出很多信息来，这是第一点。当然了，这种信息呢，它往往需要你在预测的时候，根据对方对你不断提问题，你不断回答，然后不断读这几个卦来解答这个就是我们很简单的给大家讲的这个归藏卦的求法。归藏卦其实点透它非常简单，就是天盘卦和地盘卦两个并列写在一起，然后阴阳得配为阳，阴阳失配为阴就是得到了这个归藏卦，这层归藏卦。归藏卦在简单预测的时候可以不写，但是在预测风水、预测疾病、预测一个事情详细的来龙去脉，你想多读出一些信息状态的时候，归藏卦是必须的这是归藏卦。我们先把这个卦放在这儿，我们再给大家介绍这个12神将。12神将呢，在金口诀和这个八字预测中都用到这个12神将。12神将是什么呢？在咱们的教材这个小生图风水化解术中也有，咱们的这个教材中我也给大家提到。这个呢是我再给大家写一下。首先要把这个12神将的顺序给大家介绍12神将的顺序给大家介绍。那么12神将的顺序呢，第一个是太岁、青龙、丧门、六合、官符、小号、大号、大号写在上面。
这个呢也不算口诀吧，就是说记忆的方式啊。我经常就是说记这个太龙桑六官，小大朱白桂啊，雕刻并符。这个你只要把它的顺序记住就行了啊。那么在八字预测中啊，也可以就是说把这个你的大运，还有八字，还有这个。装进去，就是你的八字加大运，一共10个字儿，可以都转化成这个来预测你这一年整体的运气。那么这个转换的方式是什么呢？转换的方式是按照干支通气来装，干支通气来装啊！我把这个给大家写一下，干支通气。这个惯例留着，等会儿我们写一下啊。干支通气，甲对应的是寅，乙对应的是卯，丙对应的是巳，丙火和巳火通气，然后丁火对应的是午火，戊对应的是戌土，己对应的是丑土，庚对应的是申，辛对应的是酉，壬对应的是亥，癸对应的是子。这个呢是这样的，是什么意思呢？起小成图的时候是需要把你的这个起小成图这一天的天干转换成地支啊。举个例子来讲，咱们今天不是今天啊，不举例子是今天，咱们说啊，比方说丁丑日啊，丁丑日咱们起了一个小成图，那么你就把小成图的丁转化成午啊，因为丁和午是通气的嘛，这个丁转化成午，午对应的正好是在这儿。就是说，咱们这个小成图还是一个12地支盘嘛，从这里开始是子，这4正位是一个地支，4御位是2个地支。咱们先把这个给你写上，比方说这是子位，这是丑，这是寅，这是卯，这是辰，这是巳，这是午，这是未。这是申，这是酉，这是戌，这是亥。我们把小成图先，不是里边有一个12地支的概念，12地支的概念啊，12地支的概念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大家看4正位正好是4桃花啊，也就是子卯午酉，这是4个位，4御位都是有一个土，辰丑辰未戌一个土，然后4个是寅木巳火申金亥水。所以说呢，小成图它本身它也是一个12地支盘，12地支盘是这样装进去了。比方说我们说刚才说丁丑日我们要装这个12神将，是先把这个丁丑日的丁对应成午，那么也就是说是从午这个位置起太岁。那么太岁、青龙、丧门、六合、官符、小号、大号、朱雀、白虎、贵神、吊客、并符，这就是把12神将装进去。这个也非常简单。我们顺便呢再把这个等会儿我们先讲完这个，再把八字怎么样装啊，也顺便给大家提一下。这个呢，这个装12神将，如果说我们再举个例子，我们是辛卯日啊，
来起的这个小程图，我们就把辛对应成酉啊，从酉位起太岁。还是顺时针走，太龙桑六官小大猪白贵吊克并符，正好又转一圈。也就是说，不论哪一天起，我们就把这个天的天干先找到它对应的地支，然后顺着这个位置来起就可以，起这个位置就可以啊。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天干对应地支的关系是什么？天干对应地支的关系。都是找，你看8个比较好记，甲乙丙丁庚辛壬癸这8个比较好记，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甲和寅木正好是通气的，而且是这个地支的本气正好是天干的甲和寅是透气的啊，是天干地支通气的。那么乙和卯、丙和巳、丁和午、庚申、辛酉、癸亥，这个壬亥、癸子，这都是通气的啊。子，咱们讲地支的时候讲到，子水里边藏着是癸水，亥水里边藏着是壬水，这个丙火里边、巳火里边藏着是丙火，午火里边藏着是丁火，所以说呢都是对应，正好是这个非常清楚。只有这个戊戌和己丑啊，这个是稍微有点这个不太好顺的地方，就是因为天干有10个，地支有12个，这个燥土，而且属于阳土呢，就是应该是举个例子来讲是辰土和戌土是阳土，但是呢辰土里边又藏着不纯，所以说呢以戌土和午通气。那么己和丑呢，己和未、己和丑都是阴土，但是呢丑土里边啊更直接的代表己啊，所以说就这2个需要单独记起，戊戌和己丑啊，其他的这8个你只要知道这个地支里边藏干的这个主气就非常好记啊，这个非常简单啊。我们举个例子，这个12地支位也是心里边有就行了啊。我们再举个例子和大家一起来考虑，来装一次12神将试试。我们还是以这个例子，我们举个例子来讲，以酉日来起的这个小程图，那么卯为太岁啊，卯为太岁，太龙桑六官小大猪白贵啊，吊克并符啊，这就是一圈。这个六神的这个信息，啊，我先讲了怎么样装它。至于六神的信息啊，在我们的这个小程图风水化解术里边给大家提到了，在这个38页里边，38页里边，38到40页这几个部分啊，而且呢，这里边呢有几个需要跟大家讲的。第一个就是本身它这个并不决定这个卦的吉凶，虽然我给你列出来了哪一个是吉星，哪一个是中性星，哪一个是凶星，虽然我给列出来了，但是大家要记住，12神将就跟6神一样，你不能说青龙就一定是好的，而这个